标题出现之后，剪辑不会起势的小伙伴可以看看今天的每日镜，这是第498期了。之前的每日镜呢，我给大家多次讲过标题出现之前的一些剪辑技巧，比如说快捷镜头啊，比如说黑场啊。那今天我们看看啊，标题出现的瞬间以及之后它的音效和音乐该如何搭配使用。我们来听一下这一段。看到没？标题出现之后，音乐有一个起势，但是音乐起势的时候呢，我在底下还给它加了一个空气的雾室，作为强调这个起势的瞬间。也就是说，我们以后在剪辑的时候啊，如果说有音乐节奏凸显变化的地方呢，如果你觉得它这个起势的效果和氛围还不够，那么我们就扔一个空气的雾室在上面。然后后面啊，它这个电话亭做了一个特效，出现了个字幕出现的效果，我给它发了一个电圈发出咔咔声音的这么一个感觉，我们听一下。我们可以寻求一些变化，不用打字机的音效啊，找一些像这种电圈发出咔咔声的拟声音效，同样在我们的音效库里面也有，我们搭配到这个地方也是非常合适的。然后最后也给它甩一个质感雾室作为结尾，这样的话，整个你设计这个出现字幕的这个音效就完美的闭合了。OK， 这就是一个标题出现之后音效起势的这么一个小的剪辑技巧，希望能够帮到你。我们下期见。